好，这个答案我们来介绍如何使用这个因式定理去找这个因式那这个实际上呢是第9章这个有理根的这个定理也就是因式判别法一个特殊的应用好，我们前面说呢，如果多项式的次数它大于等于3次的话，我们刚才看都是2次那有一些特殊的4次呢是使用所谓代换法，还有这个双十字交叉相乘法，就可以把它解出来了那如果再复杂一点的话呢，这个要怎么办我们来看一下呢，这个底下这个例子先清一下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例题它这个例题呢，叫我们去因式分解这个 3x 的3次方加 2x 平方减 8x 加4那像这个因式呢，到底有哪一些呢？我们就先假设说呢，它有1次的因式好，一次式那这种一次式呢，因为呢，如果说这个 f of x 呢，你可以把它拆成像这样子这个 ax 减掉 b 的形态的话呢，然后再乘上这个 q of x 那 q of x 就是一个2次式了那我们在乘开的过程里面那么这个 a 呢，它一定要乘上这个 q 的2次那这个 b 呢，一定要乘上这个 q 的常数项所以呢，这个第9章的定理它跟我们说我们可以把这个3最前面这个系数3跟后面这个常数项把它给拆开，看它的因数有哪一些那这个3呢，它的因数呢有这个正负1正负3那另外呢，这个4的因数呢，它有正负1正负4另外呢还有正负2还有正负2那因为前面这个正负如果你是用这个3的这个1跟后面这个4的这个因数的正负1下去搭配的话，那它可能的因数呢就是 x 呢加减1那因为前面这个系数到最后可以把它除过去所以我们前面这边呢就都用正的了那换句话说呢，它可能的因式你这样搭配起来的话，那可能呢有这个 x 加减1就是把这个1跟这个1相配接下来这个把这3的因数1跟这个4的因数它有正负2下去搭配那另外呢还有正负4正负4接下来呢我们再把这个3的另外这个因数这个正负3正负3然后呢跟这个1、2、4下去搭配所以它总共有这么多组那找出来这些组之后呢，我们先从最小的下去检验好，先从这个最小的这个下去检验，这个带的时候比较好带那正负1在带的时候呢，我们首先呢先带负1那如果你把负1带下去的话因为带到这个式子里面去它等于这个正10好，负1带下去这边是负3然后加上这个1，再加上这个8再加上这个4所以它算出来呢是等于这个正10那这个正10不等于0因此呢 f 负1如果不等于0的话，那 x 加1就不是它的因式所以我们可以推得呢，这个 f of x 它没有 x 加1的因式那接下来呢，负1不行，我们再用正1这个正1也是 x 减1也可能是它的因式结果呢，我们用这个正1给它带下去我们先把这个清一下好，如果我们用这个1用1带下去的话，这边变成3加1减8加上4那这个带下去刚好是0那所以我们就找到呢，这个 f of x 呢，它有这个 x 减1的因式那如果 f of x 有 x 减1的因式呢，我们可以利用这个常除或者是综合除法这个综合除法我们把它写在这边把这个系数呢因式分解到这里这是3、1、负8还有4那综合除法呢，这个直角这边要放1那它是加的形态
那我们先把3落下来哈，那3乘上这边这个1哈就是3，那1加3就变成4哈，那把这个4呢再乘上这个1哈就是4哈，那-8加4呢就-4哈，那这个-4呢再乘上1就-4哈，所以4加-4变0哈，那这个是余式哈，那这个余式呢刚好是0哈，所以它的商呢就是 3x 平方加上这个 4x 啊再减4哈，所以呢我们可以把整个这个式子啊先分解成一个 x 减1乘上这个 3x 平方加 4x 减4哈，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检查这边哈到底还可不可以再因式分解，那当然我们先看看呢它可不可以十字交叉哈，那我们就把它这个 3x 平方拆成 x 跟 3x 啊，那这个为了要配中间的正式啊，所以我们把后面这个-4啊给它拆成2跟-2哈，那这样子的话是 6x 啊减掉 2x 刚好是中间这个4x 啊，所以呢我们知道说呢它这个呢就可以把它拆成 x 加2跟 3x 减2哈，好拆成这两个哈，所以呢这样子做到这里来的时候呢，这个就因式完毕了哈。那因此呢3次方、4次方以上的哈，因为没有办法呢使用这种所谓的十字交叉法哈下去解题目啊，所以我们呢把它最前面跟最后面这个系数啊，看看它的因数呢到底有哪一些哈，然后你把它搭配起来的话呢，先下去看看它有没有一次式啊，然后再下去把它因式一个一个找出来哈。好，这种大概是这种题型它